OK，那么好，大家好，欢迎收看这期视频。这期视频咱们来看的是面前这样3个兽电战队强龙者的兽电龙。因为是玩了奇妙积木的那个强龙神之后，就整了这样一个出版的强龙神来玩玩嘛。首先来说，它这个东西把玩下来的话，不得不说以前的这个 DX 它这个玩具质量确实还不错，而且它这个体积也蛮大的。首先映入眼帘的就是这样3个恐龙，还有3个兽电池。首先还是来看这个体积最大的暴咬龙，一个暴龙的造型啊。首先来说，在我自己个人看来的话，战队系列我最喜欢的那个霸王龙的造型还是暴龙战队的提纳罗。然后它这个的话，其实怎么说呢，有那么点像鸡啊，这个，好在它这个体积比较大呀，这一个大的暴龙，而且这个分量感是真的很多。当时拆块的时候就感觉，我操，这个东西是不是比我想象中大了好多啊？然后头部的话是可以动，然后变形的话，这个腿部也是可以动的，而且你也可以把这个这样子拔下来，插上去。它的小爪子，这2个爪子也是特别容易丢的。然后就是它一个霸王造型，打开它的一个开关，按照它这样一个按钮，张开它的一个嘴巴，拿出一个1号兽电池。Stegacci， 托里 K 啦，反正无论哪颗兽电池插到里面，它都是合体音效。接下来蓝色的一个剑龙，它这个蓝色的话看上去是比较的亮啊，一个剑龙的造型啊，全都还在这里，四肢变形需要可以动，然后它的话就是张开它的一个大嘴，按动兽电池，然后塞进去，卡这个位置。这个时候你按动下面这一个按钮才能推到底，推到底之后，它背上这个剑就会抬起来，然后这个时候再把嘴巴放下去。OK， 一个准备状态。钻角龙的话就是一个粉色的了，这个造型，还好吧。背后一个大大的钻头，然后把这个脚放下去，嘴巴拉高，按照依旧塞进去，然后按动下面这个按钮塞到底，它这个尾巴就会弹出来。钻角龙，粉色的。接下来合体，按动它的一个按钮，有一个热情激昂的合体的 BGM， 但是你想停止它的话，只需要把这个电池拔出来就可以了。首先看到主体，拔掉它的一个大大的黄色尾巴，小爪子回收一下，然后把这个腿搬到上面去，另外一边也是搬到上面去，换一个角度，把底部分开，然后按动这个按钮拉长一下，搬下来，然后旋转一下上半身，翻下一个小腿，翻出它的一个脑袋，打开尾巴，将里面的头盔拿出来，装上它的帽子，大尾巴分开，装到它的背上，做一个装饰物。主体准备完毕，接下来剑龙回收它的一个4肢，将嘴巴张开，然后按动这个按钮，合体准备完成。钻角龙如何炮制？接下来组合。再按动，
究竟。只能说这个音效以前看的时候不觉得，现在真的是越听越魔性啊！合体完毕之后的强龙神的话，怎么说呢？这个主要是配色有那么点花花绿绿的，主体方面的颜值怎么来说呢？这个对我来说，就是不丑不帅那种。以前看剧的时候就觉得他这个小腿真的看上去有那么点怪异啊。另外就是上半身直接龙，但怎么说呢？看着看着也就习惯了。背后的话就是尾巴挡掉了很多的细节。剑龙的背甲也是可以取下来，然后张开，翻着一下，作为一把武器插在他的手上，大概就是这个效果。然后它这个可动性的话就，怎么说呢？就很 DX 玩具那种感觉，主要还是玩的一个合体玩法，而且它这个东西体积确实很大，拿在手上也是贼有分量感，主要还是玩个合体当个摆件吧。OK， 那么好的，这就这样一个出版的 DX 强龙神，就这样子。小时候喜欢，拜拜。